这是慧晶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花莲，台湾，2008年1月。《论语》孔夫子，为子第十八。第一章：为子去之，箕子为之奴，比干见而死。孔子曰：“应有三人焉。”第二章：柳下惠为士师，散处，人曰：“子未可以去乎？”曰：“直道而事人，焉往而不散处？往道而事人，何必去父母之邦？”齐景公待孔子曰：“若既事，则无不能，以季孟之间待之。”曰：“吾老矣，不能用也。”孔子行。第四章：齐人馈女乐，季桓子受之，三日不朝。孔子行。第五章：楚狂皆于歌而过孔子曰：“凤兮凤兮，何德之衰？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，已而已而，今之从政者殆而。”孔子下，欲与之言，趋而避之，不得与之言。第六章：长居节逆偶而根，孔子过之，使子路问津焉。长居曰：“夫执愚者为谁？”子路曰：“为孔某。”曰：“是鲁孔某愚？”曰：“是也。”曰：“是之今矣。”问于节逆，节逆曰：“子为谁？”曰：“为仲由。”曰：“是鲁孔某之徒于？”对曰：“然。”曰：“滔滔者，天下皆是也，而谁以异之？且而与其从鄙人之事也，岂若从鄙视之事哉？忧而不辍。”子路行以告。夫子兀然曰：“鸟兽不可与同群，吾非斯人之徒，与而谁与？天下有道，某不与异也。”第七章：子路从而后，遇丈人，以杖喝吊。子路问曰：“子见夫子乎？”丈人曰：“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孰为夫子？”执其杖而云。子路拱而立，执子路束，杀鸡为黍而食之，见其二子焉。明日，子路行以告。子曰：“赢者也。”使子路反见之，至则行矣。子路曰：“不是无义，长幼之节，不可废也。君臣之义，如之何其废之？欲竭其身而乱大伦，君子之事也。行其义也，道之不行，已知之矣。”第八章：佚名，伯夷，孰齐，于仲，夷狄，朱张，柳下惠，少廉。子曰：“不降其志，不入其身，伯夷孰其余？”谓柳下惠少廉：“降志入身矣，言仲伦，行仲律，其思而已矣。”谓于仲夷狄，隐居放言，身重轻，废重权，我则异于世，无可无不可。第九章：太师治是齐，亚范干是楚，三范辽是蔡，四范缺是秦，古方孰入于何？渤陶武入于汉，
少师扬及庆襄入于海。第十章，周公谓鲁公曰：君子不使其亲，不使大臣怨乎不已，故就无大故则不弃也，无求备于一人。第十一章，周有八士：伯达、伯瓜、仲图、仲乎、孰夜、孰夏、季随、季瓜。《论语》为子第十八。完。